再来看宜兰县政府伫昨宣布讲停班停课了后，有民众发现县长林志标的面册拢无更新，佮停伫还未停班停课的消息。有民意代表就批评讲市府团队上煞行啊。林志标早起嘛表示讲因拢为做防台的准备，错误的资讯嘛已经改了。 宜兰县长林志标并且发布停班课泄露还未停班课的旧新闻，还个各机关首长家己决定是毋是停班课，互部分人看毋捌。有民代发现了，认为出现安尼错误实在不应该，县政府先过散漫。 对于他这样子的图卡的物质错误的状况下，民意代表第一线都必须来做一些消息的分享，那是不是就会影响到说他们在作于我们是一个宣传的媒介当中，其实他并没有把正确的资讯跟严谨的文字提供出来。图卡用量唔对，是讲恁太过散漫，你感觉？我拢尽严阵以待。 林志标星期早起参加灾变应变中心工作会议，马上去巡视水门的工程准备进行。对面册错误笔记期，伊回应对防台工作拢有做好准备。官府是表示，资讯错误已经马上改善，请官民见谅。我们下次呢会更加谨慎的来注意啊，造成大家不便呢，敬请见谅。 虽然放风台假，既然早起天气真好，佮出日头，野路出现未少人，也有人去钓虾场钓虾啊。对安尼天气放风台假，为民众认为有风放假较安全，为希望好天气应该上班，因为安尼少赚一天的钱。这是预防胜于一切，就是还是比较这样放比较好。比较希望是上班。怎么说呢？因为这样少赚一点。 我们都是依实际的状况内部通盘考量之后以民众的一个保障为前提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发布。宜兰县这摆放风台假，被外界认为是配合800期讨论放假所做的决策。县府表示，是经过内部专门考虑，依照实际状况做判断，以民众安全保障做前提，甲县市是毋是放假无关系。记者综合报道。